们透过视讯连线和我们分享日本防灾教育推广与智慧应用。掌声欢迎平田教授。Can you hear me? Yes, okay. Can hear you. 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inviting me in this great forum. I am now attending from Japan, and I would like to share my slide. Okay.Can you see my slide? It's okay? Yes, we can see very clearly. Thank you. Okay, so I would like to start my talk. I am an emeritus professor of the University of Tokyo and also a chairman of Association for the Promotion of Disaster Prevention Education.I am introduced as a chairman of BOSAI Promotion Association. BOSAI is Bantai in Chinese, if it's correct pronunciation. Anyway, so I would like to talk about three topics. One is the background of my talk is Sendai Framework for Disaster Risk Reduction. And then the second one is our association for BOSAI Association. And the third one is what we call smart sensor deployment for disaster prevention education. And I would like to summarize my talk.Okay. United Nations World Conference on Disaster Risk Reduction in 1994, the first report was published as a Yokohama Strategy and Plan for Action for a Safer World. And after 1995 Kobe earthquake,Kyoto Framework for Action was published. And after 2011 Tohoku earthquake, Sendai Framework for Disaster Risk Reduction was published. Okay, this is the very concise and focused forward-looking and action-oriented framework.So we are use this concept to for my talk. And this Sendai framework, four priorities for action was defined. The first priority is understanding disaster risk. And the second priority is risk governance. And third one is investment.And the fourth priority is enhancing disaster preparedness and what we call build back better in recovery and rehabilitation and reconstruction. So the education is absolutely necessary for understanding this risk. So this is.The background of our activity in Japan. In 2014, we have established our association for promotion of disaster education. So this is BOSAI Jokai. The name is BOSAI, the disaster prevention and.Showing good education. So this is the General Interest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in Japanese legal framework, and this is
NGO and also NPO. And because we have a lot of earthquake in Japan and many typhoons, so in Japan, the disaster education is very important. And we established the association to assess the outcome of the previously established disaster education, and we want to create an effective program that expert has reviewed and spread them widely to society. Okay, I will explain our activity. We have a series of lectures for citizens, and also we develop games for our young people. Okay, this is an example that we presented in a Disaster Prevention Promotion National Conference in 2019 in Nagoya. Also, we have developed some games, and this is a workshop for Disaster Prevention Game Day in 2019. Okay, you can recognize the Chinese letter for Disaster Prevention Game. And this is very important because acquisition of disaster prevention knowledge and disaster prevention awareness experience is sometimes not easy for young people. And also the training for facilitators for events and games is important. So we have many activities, something like this. Okay. This is another example of a disaster game, what we call Robot Disaster Prevention Lab. This robot Bosai Lab is developed on Yahoo Kids, which has been developed by Yahoo Japan. But the contents of this game are provided by our association. An online quiz for disaster prevention is very effective, and for example, the 760,000 people played for this game in the volume of earthquake tsunami quiz, and also about 1 million people played the volume of the typhoon, heavy rains, some weather disaster quiz. Okay, the quiz is somehow this one, and we have four stages, and each stage we acquire a disaster prevention knowledge, and this is very important that the people should have fun. Okay. We have lots of knowledge, a textbook about how to prevent disaster, but the point is this is very cute illustration and easy to attend. Okay. Sometimes we use this quiz in outside events. And this is an example that the quiz is in a booth and get perseverance. And finally, we have a certification for this game. Okay. Those quizzes are very modern quizzes. For example, in the old days, when I was young, at the time of the earthquake happens, we are told that the firefighting is the first priority at the time of the disaster. But now, of course, we say the protect yourself, something like the drop cover hold on.
something like that. So those knowledge easily be understood by a young people for using this quiz. Okay. The next I would like to present our activity using smart sensors. This is a kind of citizen participatory seismology, citizen seismology. So we have two important aspects for this activity. One is for seismology, realizing a high density multi-point observation that the national or local governments, as well as academic organizations, cannot achieve. This is very important, particularly for in developing countries. And even in Japan, citizens actively participate, aiming to improve their literacy in earthquake and disaster prevention is very important. This is the second important part of this citizen seismology. Okay, what we have done in the last year is the experiment has the goal to acquire the ability to correctly recognize shaking and take appropriate disaster prevention action. For this goal, we need to understand what is the seismic intensity announced by the Japanese government, actually the Japanese Meteorological Agency, JMA. But this is sometimes a little bit different from what we feel by human knowledge. So what we call indoor intensity is not exactly the same as JMA's seismic intensity, but this is very important. And the second step is how to appropriately act based on bodily sensation and measured changes. Okay. For this purpose, we developed this smart devices, very simple and very smart. And this smart seismometer consists of a very small computer and MEMS accelerometers. And this device measures the shaking of the wall indoor of the houses. So we call this is indoor seismic intensity. And this is connected by a wireless network or Wi-Fi internet system and connected to the internet servers. Okay, this is a simple diagram that the system is working. And we have two servers. One is the back-end cloud servers, which control all the data and the status of the devices. And the second server is the web servers, and this analyzes the data and the instrumental seismic intensity or some other information will be delivered to the people. Okay, this is our system, and this is one example of an experiment conducted in the last year to this year, spring this year. And this is the target area is greater metropolitan Tokyo, and the point is we have more than we have about 70 people participated in this experiment, and the most of
the participation from the Disaster Prevention Network of Safety Leaders. This is public interest incorporated association for disaster volunteer network. So we have a collaboration with this volunteer organization, and we developed, we implemented about 60 seismometers in Tokyo area. Once we have an outbreak happen in Japan, the system sent an email and also line message to the participation, the people. And this either the email or a line message asked the people what is the indoor intensity measured by the instrument and what you the intensity that the people felt. Okay, and this is one example of a questionnaire. What was the seismic intensity you feel? Intensity from 1 to 7. The Japanese seismic intensity is up to 7 by definition. So please remind that this is indoor intensity, not the JMA outside intensity. So sometimes the indoor intensity is different from what JMA reported. So the difference is from 0.1 to 2.1. So this is the distribution of the indoor seismic intensity measured by this device. And also we have a data of felt intensity and identify either the felt intensity is larger or smaller than the reported intensity by JMA and also sensors. Okay, I would like to summarize my talk. Education is very important to achieve the four priority of Sendai Framework. The first priority, understanding disaster risk. We need education. And for this context, we established the Association for the Promotion of Disaster Prevention Education in 2014. So this is both sides education association. And also we developed a smart sensor, and this can enhance people's ability to prevent disasters. Okay, that's all my talk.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attention. 谢谢平田教授。接下来我们邀请黑熊学院何成辉执行长分享，讲题是民众自主减灾的积极作为。欢迎何执行长。学院作为一个倡议全民防卫的民间组织，致力于让国人了解我们所面临的这个战争灾害，在面对战争灾害的风险时，我们该如何去应对及准备，以及透过准备及意识的提升，让我们在面对将来可能发生的这个战争灾害之中，得到因为充分的准备得到我们这个全民防卫得到民众的生命财产能得到保障，然后从而在战争中能够存活。台湾地处一个多天灾的地方，它其实板块移动非常剧烈的地方，所以有地震，而且有风灾。但同时，台湾也是地缘政治风险的高敏感的地区。2019年，
经济那个英国经济学人杂志哈、将台湾列为全世界地缘政治风险最高的地区之一哈、那在这样的情形底下，台湾所面临的灾害不单单只是天灾，也包含这个战争灾害的部分。长期台湾面对战争的阴影，政府有所谓的建军备战，然而民众或者说非军事的政府部门将如何面对战争的挑战，会是台湾社会以及整体人民的一个重大的挑战。那面对日益急迫的这个战争风险，黑熊学院作为民间的组织，希望透过民间的倡议提升民众的抵抗意志，同时透过民间的积极准备，配合政府 的制度建制以及积极的组织动员，在未来面对可能的地缘政治风险，特别是战争的风险以及其他的重大的复合型灾难的时候，能够有所准备，而后能够积极应对。俄乌战争在去年2月24号的爆发，其实提醒了我们，战争的风险其实是真实存在的。即使战争的风险的几率只有1%，然而一旦风险实现的危害是重大的，而且会影响整体的国民体、整体社会。面对这样的挑战，面对这样的威胁，我们除了寄托于这个军事部门的准备以外，民间的社会该怎么样应对战争的准备，会是另外一个重大的特别挑战。去年在俄乌战争的初期，乌克兰的首都基辅在战争最危险的时期，俄罗斯的兵锋离基辅仅有几十公里的状况底下，然而基辅市仍然能维持面包店一天营运6个小时，以及重大的公共机能仍然维持，例如医院、警局、邮局仍然继续维持，而战火未波及的银行等地区 ATM 仍然能领到现金，种种这些展现充分社会韧性以及这个民众是积极对抗入侵，并且维护整体社会持续运作的这些表现，其实是乌克兰能奋战至今好超过1年的一个关键。面对这样的挑战，以及借鉴乌克兰宝贵的经验，我们认为台湾整体社会必须要积极的提升总体社会面对战争侵害对抗战争风险的一个整体社会韧性。那么作为这样的积极准备，我们认为要从民众的意识以及抵抗的准备开始。所以黑熊学院的主要的活动工作里面，除了办理论坛与民众对话，与政府对话，让民众及政府了解我们当前所面临的挑战及风险之外，我们更重要的部分是在于进行推广有关于防卫及这个社会韧性提升的一些基本的课程，包括对于战争样态的认识，以及对于遭受假讯息攻击下，民众如何去区辨虚假讯息，并且使用手边可得的工具去区辨这可疑的讯息。同时，在战争及灾害的风险下，民众很可能会遭到受伤，而公共卫生的提供及维护能力也会持续下降。在这样的情形下，在战争及重大灾害的挑战下，我们应该要怎么样去面对以及维持基本的这个社会公共卫生的基本的能力？同时，在战争中，民众容易受伤，可能会出血，怎么样进行基本的紧急救护，以及对于伤患的搬运等等，都是民众应该具备的基本的认知以及准备。同时，在战争的挑战之下，面对灾害，面对可能的公共稀缺物资的匮乏，那么民众要怎么样在平时积极的准备这些相关的物资准备，以及相关的如果需要避难的时候，你的避难地点在哪里？避难的逃亡的路线在哪里？或者说相关的民众在通讯断绝的时候，如何与家人及重要资讯息取得重新联系的管道等等，都是民众必须要在平时就做好准备，然后积极的投入相关的训练才能维持的。那我们也知道，相关的课程的教授不意味着
上完了课，民众就具备了面对战争风险的课。面对这样的挑战，我们也固定在每年会办理大型的民间的有关于防灾避难的演练，借以验证上过课的学员是否还能维持既有的技能以及相关物资准备的相关物资准备是否充分。面对这些灾难，我们都知道，民众的积极准备是一切的关键，抵抗的意志以及抵抗的积极作为也是一切的基石。然而这些一切的准备仍然要与政府机关积极的做配合与整合，毕竟我们并不愿意创造一套完全与政府机关以及政府积极准备的机制相应的另外一套机制。我们相信，透过公民协力，公司合作的方式，我们能创造一个更好以及面对挑战的机制。大地震的时候，日本岩手县的辅食小学184位小学生在没有父母、没有师长的协助下，全体存活，没有人任何人罹难。这样的表现被称为辅食奇迹。那这辅食奇迹的背后是辅食小学及辅食室多年来对于防灾避难的教育的推广以及积极准备，将防灾避难的意识及准备思维深植于小学生的生活中，乃至于他的那个行动反应之中。而这样的鼓舞人心的例子也激励了我们，透过意识的提升，透过积极的准备，透过制度化的训练，我们相信面对战争的挑战，我们仍然能积极存活，我们仍然能面对挑战之中获得国家的存续以及未来积极的发展。好，黑熊学院作为一个民间的地震防卫的组织，我们只是其中之一。我们需要与所有的民间单位以及与政府与我们的民众站在一起，好，面对挑战，判断危害的可能性，并做好充分的准备。我们相信，在面对危害的同时，如果能有协力机制的充分发挥以及相关技术的发展，我们相信最终我们能在战争的威胁下积极存活，并且获得最终的胜利。谢谢大家，谢谢何执行长。在第一场次的最后，我们邀请到明传大学都市规划与防灾学系马世元教授主讲不确定时代的情境想定，欢迎马教授。是我们今天来跟大家分享的一个主题。好，我想灾害防救体系通常会被问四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我们以前经历过什么，那么经验在哪里？那第二个问题是我们未来会面对的风险是什么？我们过去的经验能不能用？
第三个问题是我们为了这些未来的风险准备了哪些事情，那第四个问题当然就是哪些事情我们没有准备。所以所有的国家在防灾体系的功能上面，它的最重要的核心任务就是维持国家的韧性。一直以美国来说，当时美国的 FEMA 在1979年成立的时候，就已经谈到需要一个全国性能够共同合作的架构来处理从最小型的灾害到大型的战争危机。这个是在国际上我们所有的防灾体系一个共通的任务。那这样的一个任务里面呢，事实上大家也可以看到，就是我们需要建构一个所谓的国家核心准备能力。那这个国家核心准备能力它必须是由政府跟企业来共同还有民间的组织来共同合作所设定的。这个是我们在防灾体系的一个工作。那么我们在台湾，我想大家都知道过去我们很多的灾害，那从去年，事实上从更早几年我们开始有所谓的一些冲突的议题，所以这些议题呢在台湾我们常常会被一起讨论。所以这个我们如果从最近大家所关切的就是所谓的台海局势的问题来谈的话，其实我们有几个不同的想定，这些不同的想定它导致了我们在不管是国防政策或者是我们的防灾体系的政策上面一些不同的想象。我想大家会面对的最传统的想定就是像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一个，就是长期以来我们会认为我们会遭受的军事攻击的模式可能包含了这个我们的敌军会进行所谓的斩首的行动来针对我们的政治人物，我们可能会面对我们的敌对的一个双方之间对于我们的关键基础设施，那我们的通讯系统还有甚至我们在能源等等这些的一个攻击那这样的一个传统的军事攻击，我想大家在不管过去我们这么长年的教育上面或者是在战争电影上我们大概都看过那我们在从二次大战到现在有这么多次的大大小小的区域冲突，其实我们不陌生。但是从去年的乌克兰战争开始，我们发现了一些不大一样的情况。这个不大一样的情况呢，让我们在国防跟防灾体系上面有了不同的想法。我想在左边的图上面大家有看到这个是乌克兰被攻击的地点，这都不是军事目标，这个是民间目标。所以我们现在开始除了传统的 scenario 之外，我们现在开始去想象我们有没有可能在未来的冲突里面有一些不同的可能性。那其中的可能性就是我们从乌克兰的经验里面我们看到，第一个这个军事冲突可能会导致对于社会功能跟社会资源的同步的攻击。这种攻击呢，它基本上它会针对学校、医院甚至是政府机关，我们的警察、消防、后勤系统都会是我们敌军所攻击的目标。所以我们在过去有一段时间有蛮多的专家，我想这些专家应该在各行各业都有，都会去讨论到如果今天台湾有军事目标，那军事目标附近的这些设施民宅可能会比较危险。可是事实上我们从乌克兰战争里面看到这样的攻击事实上是没有差别的。那这种没有差别的攻击呢，它的目的是要去消灭你所有的社会韧性跟抵抗的能力，那甚至就是说它不去讨论到国际的人道标准。那这个是我们在乌克兰战争里面看到一个在世界秩序上的一个改变。那这个改变我们发现就是说甚至它会去阻止国际上对于受灾地区的民众的援助。那么因此这样的一个国际秩序的改变让我们开始去思考
就是传统的军事攻击的那样的场地，到底对我们的影响是不是还是如同我们以前所想象的那样，还是说我们未来可能在面对这样的一个风险危险的时候会跟乌克兰有类似一个情况。那如果说我们把这样的一个情况把它回过头来去讨论的话，我们会发现甚至我们在面对大规模灾害的时候，很可能在过去我们很容易接受到国际的援助，可是未来会不会可能是在台湾面对大规模灾害的时候，我们有风灾、有震灾、有地震、有海啸，而可能会遭受到所谓的在政治上或者是军事上对于这种国际援助的一个阻挠，而让国际的援助没有办法到台湾来。所以如果这样的一个国际秩序的改变，地缘政治的改变，对于我们有这么样的一个可能性的话，我们就必须要去做准备。那这个准备呢，我们就会从几个不同的角度来看。那首先我们先跟大家说明，就是说我们在国家韧性准备的架构上面，我们有几个元素。那这些元素呢，是对应到综合性灾害或综合性危机，我们都要去做所谓的在发生危机之前要去做好我们的工作的。那从 A 开始，我们有一些个人跟家庭的准备，那我相信政府在这个部分其实花了很多年的力气。那么再来是我们要想办法去建构地方政府在防灾上的能力，这个从20年前包括国科会包括消防署就已经注重这个部分，所以我们现在22县市基本上在它的应变能力上是有它一定的一个水准，甚至可以到国际的水准。但是接下来我们有几个议题，包括我们的社区跟企业还有 NGO 的合作，这个部分我们还不够。比如说在大规模灾害之后，我们的便利超商，我们的这一些所谓的民间企业怎么支援社区，我们似乎都是 case by case 在进行，而没有一个完整的架构。那么我们需要一个广域的准备，这个广域的准备就是说，如果我今天发生一个大规模灾害，或者是不管是任何的冲突威胁，我必须要在某一个行政区开养一个据点，这个据点是能够因应我这个区域的需求。那么再来到一的部分，大家会看到我们有这个专业人员的协助，有所谓刚刚大家都有提到高科技资源的导入，还有就是我们可能未来会面对国际上对于人道援助的一个联合行动怎么展开，那我们自己民间社会跟我们的国军之间的合作到底是什么。所以这大家可以看得到，这8个我们未来所必须要努力的方向，有一部分我们大概已经建构的有一定的程度，但是有一些部分事实上还是有它的一个未完成的部分。所以国际上我们刚刚提到，就是我们要能够去建构跟国际之间的一个联合作业能力，这个联合作业能力包括我们这一次在土耳其台湾到国际上去援助，那未来如果台湾有重大的危机的时候，我们怎么接受国际的支援。援助平衡跟接受支援是两个不同的能力，那这两个不同的能力我们现在必须要在台湾把它建构起来，因为我们已经在这个部分跟国际脱节了20-30年、所以从2018年开始，我们有很多的国际朋友包括美国包括日本在协助我们去建构这样的一个国际合作的一个能量。那么再来就是这样的一个能量要导入台湾的话，我们需要有模组化的功能去接收这些能量，所以我们现在在台湾需要一个像类似这样的一个，比如说以美国所推动的架构，这个架构可以在不同的功能去接收国际资源。那我们现在在台湾这个架构还没有全国性的做法，我们现在只有地方性个别个别的运作，所以这个是我们目前正在想办法跟政府机关合作推动的一个工作。那么再来就是说民间的部分，其实民间的部分大家知道，所有的民众保护的工作
都不是国家可以独立完成的，都不是政府一个能力可以完成的，所以它需要跟不同的组织之间，甚至是企业之间去做所谓的整合。所以这个整合呢，在我们这段时间事实上已经有几个进展，这个进展是包括消防署，包括我们各个部会跟我们现在的各个地方政府还有社区组织正在做的事情。那大家会看到这个架构叫做防灾室跟进阶防灾室，还有台湾的社区应变队的一个整体运作架构。那以目前来讲，就是中央政府有一笔专用的中程计划补助，地方政府在进行所谓的韧性社区的推动。那这个韧性社区的推动里面，我们在这里面训练我们韧性社区的一个所谓的防灾室的志工，那目前大概有16000名。那这16000名里面，未来我们在今年开始会展开所谓的进阶型的志工的训练，那这里面就包含了避难所、搜救、医疗跟指挥控制，还有民众的防护跟企业之间的合作等等议题。那这些议题经过训练之后，在每一个乡镇市区公所，我们要产生所谓的乡镇市区公所的一个协作中心，让这个协作中心可以在第一时间协助我们的地方政府跟民间的组织合作，来对应我们非常非常基层的一个危机。那这样的一个组合才能够去面对全国性的大规模的灾害。那未来这一些人员，我们还会有一个进阶的训练叫 T-CERT， 那这个 T-CERT 就会接轨到国际的一个标准，它会是一个机动性的队伍去做跨辖区之间的一个支援，那由县市政府来做这样的一个指导。所以从传统的我们在静态的韧性社区的一个推动，到志工的训练，进阶志工的训练，那这个是对一个所谓的 local 的乡镇社区公所，到全国性我们要做这个所谓的社区应变队的一个训练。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到，就是说这些努力目前在台湾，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它还要导入所谓的企业这一块。所以未来的这个工作呢，我们会把它跟不同的企业、学校、医院去做一个整合。好，那因此这个概念会慢慢的变成一个新的概念，我们叫四防合一，就是所谓的国防、消防、灾防跟民防。那以国民的保护，以民众的保护作为我们在推动这个工作一个最高的价值。我相信有很多人听到战争他不喜欢，听到冲突这个字他不喜欢，但是我们如果提到我们要保护这个社会，要保护这个社区，我想这个是大家都会有的共识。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所谓的不确定的未来我们现在正在做一些事情，让我们的社会能量能够把它确定下来，能够有一定的能力来面对我们未来的变局那我把这样的一个目前的发展介绍给大家，谢谢。谢谢马教授。现在我们另外邀请消防署长上台就坐，接着进行综合座谈。现在把时间交给肖署长，谢谢。好，那感谢三位讲者的一个说明嘛。大概从学校教育、民众教育，那遇到冲突的时候，民众怎么样做好准备？那甚至从整个政府机关的紧急应变机制，还有民众社区这边能量的一个强化。基本上在灾害防救的应变领域里面，在政府机关我们强调 OPS， 甚至强调 Emerging Support Function 这个概念的一个思想这是在政府部。那目前在城市公安马老师所培养正在处理这个区块，那同时对社区民众这个区块，一方面就刚才所提到的，他的韧性要够，真的发生事故比如说以色列一天到晚可能有被人攻击，但是不能因为被人攻击，他的社会就不能运作，他们还是正常运作。所以同样，台湾目前的社会也是同样处在这个情况之下。
让民众的韧性可以强提升。当然，韧性怎么强提升？刚才啊，我们何老师跟马老师都已经有提到过。我想啊，通过今天的研讨，大家可以共同更多的激荡啊，甚至可以啊，产生对台湾有更好的帮助。我想听听大家的意见，谢谢。看大家有什么指导，请来夏老师。非常谢谢早上这个四位啊，包括马叔这个肖署长在内的这个论说明啊，我觉得听完那个林天池教授还有这个何执行长还有马教授的说明，还有刚刚肖署长对整个全球国家架构的，我发现我们台湾目前缺的好像是一个协会，民间的协会，像这个林天池教授讲的防灾教育协会。一个 association， 现在黑熊做了一些事情，但是你是还是以这个学院去办理点的活动，但是不是专业的来做这个教育工作啊？那在学校教育有没有常常作为夫唱的 association 去推广？你刚刚讲的那个大架构，那政府也是一样，所以我的想建议和倡议三位是不是？来号召成立一个台湾防灾教育协会，那我想这样子平常就可以多做一点，而不是我们一年办一次，然后你黑熊可能几个月办一次，然后但是你也不能顾到乡镇啊，到学校啊去推广，所以有没有可能我们成立一个民间的这个防灾教育，名字叫防灾教育协会，有更好的更动听的名字。那我想这个可能是有必要的，谢谢。感谢董事长给我们的一个建议啊。事实上，在最近的作业里面啊，就政府怎么跟地球学院合作，甚至我们怎么跟 Spirit of America 在怎么做合作，现在正在做这方面的 MOU 的一个签订。那甚至地球学院很主动做一些某种程度的一个推动。我想这些。目前在做，那老师所提到，就是整个在做一个协会，也许这是另外一个啊，可以进一步合作的。感谢啊，董事长这方面的建议。我想这个是后续啊，看怎么样把这个力量做得更大啊，那把甚至在基金会这边的帮忙，也许是可以闯出另外一个很好的一个分野，就麻烦董事长这边给我们支持，很感谢，谢谢。那看还有没有给我们指导？我们国外的贵宾他有什么啊？再来一次，女士这边有什么指导还是？好，我是英国在台办事处。那我今天非常感谢今天的题目，是我们非常有兴趣去了解的。那我们看过去阿富汗战争到这个乌克兰，然后到现在的苏丹，那这些国家他们旁边都有领土。那我知道说，像他们在战争发生的时候，都有所谓的人道走廊，可以引导协助民众的一些安全处置。可是台湾不一样，台湾旁边都是海，那我们也可能没有所谓的人道走廊。所以我想知道说，在相关这样子的情境下，我们是否有不一样的灾害处置？那如果有的话，最大的特色是什么？台湾所面临的战争的风险啊，其实虽然这大家最近都在借鉴乌克兰的经验，然后就是刚刚所提到的，台湾的情形跟乌克兰不太一样。其实台湾的那个面对战争灾害的时候的避难形式会比较像二次世界大战时候的英国，他可能会采取那个是就地避难的模式。好，那所以就地避难模式跟这个。乌克兰有绵长的国境线，可以进行大规模人道救援或人道那个到难民疏散的情形不太一样。它必须直接一件事情，就是你整体社会本身对于战争可能发生时候的事前准备，以及在于这个在地的那个防卫设施，以及
以及这种避难设施或者避难的这个整体机制的机制的先期的建制。那透过这个先期的建制之后，面对不同的战争形态，好，那台湾和乌克兰所面临的战争形态恐怕也会不太一样，好，因为那在这样的情形之下，透过这样的机制准备，我们认为要透过公司协力的方式，平时做好积极的准备，啊，对这个可能情境的那个面对要建构好相关的机制与设施建设，那暂时将这个国家军方到公民部门的整体整合，来面对这个战争的威胁，哦，然后采取一种类似像当时二次大战的时候英国当时所进行的就地避难或临时区域疏散的模式才。来这样应对，这可能是一个比较可行的方式。好，我想我个人的意见是这样的，就是说我们不管面对战争也好，面对大规模灾害也好，我们有一个观念，可能有些民众上面他们会误解，其实今天即便是战争，每一个人都还是要上班，我们面对大规模灾害，我们也是每个人都是要上班，所以对台湾来讲，我们最核心的工作是要让所有的社会功能正常运作，就即便你发生任何多大的冲突，你所有的社会功能你都要能够维持它正常运作下去，你的物流系统、你的商业、你的这些物资的供应要照我们正常的方式来供应。那因此在韧性的部分，我想跟其他国家最大的不同，就是很多的国家面对战争，它有很多的机能停摆，造成它必须要进行所谓的大规模的人道救援或者是人道的疏散。那台湾的话，就如同刚刚何执行长讲的，我们是就地来面对我们的问题，所以我们要维持我们的社会本身能够发挥它的功能。那因此我们刚刚提到，就是说第一个是民众的训练，他对于自救跟互助的训练要能够落实，让任何规模的冲突或灾害发生的时候，我们的政府去面对对外的问题，而对内的问题要交给民众跟我们的防灾体系来做稳定。那第二个就是我们可能需要有一些对于大规模危机的储备，那这些储备可能不是大家想象的是军火，而是我们在医疗器材、在民生所需要的这些物资上面的一个储备。那这个储备对台湾来讲，或许是比所谓的人道走廊还要更能够来运作的一个方法。当然如果国际上从海陆或空陆能够打通对台湾的援助的话，这个也是我们在政治上一个很关键的象征性的意义。所以这个部分刚刚我也有提到，就是说台湾除了内部的努力之外，我们跟国际的合作，我们要必须避免被敌军采取所谓的 A to AD， 就是所谓的区域拒止的方式，来阻止国际对台湾的支援。那我想这个都需要做很多事情的演练，所以目前台湾也在努力怎么样去跟包括美国、日本等盟邦去进行这个所谓的人道援助或者是所谓的人道合作这样的一个机制的一个建立。大概这些可能是我个人的一个经验，提供给您参考，谢谢。很感谢您的指导，这个是很受到重视的议题。好几个国外使者到台湾来，到我们疫民中心来了解这个状况。事实上就是刚才两位讲者所提到，从民众端，那民众端的自身的韧性，那当然民众端也需要得到最新的讯息，所以我们的国家型简报或者是电视的插播，目前台湾这个能量都已经具备，那就从社会这方面的一个提升来处理。当然刚才提到 OS 的部署，所以对于企业、对于工厂、对于学校、对于机构，同样的这些负责人遇到的风险也是同样，不同灾害也是不同，我们怎么来面对，这个也是我目前要从企业界、学校界、机构界来做什么样的整体性的训练。当然政府机关的内部的运作、跨机关的合作，甚至国际的合作，这个也是我目前在怎么得到，我们怎么支援国际，
那台湾的事情怎么得到国际的使用？我想这个今天会议的主要的这个很多的各国事情在这边大概也是啊，透过这个机会大家做一个沟通。真的台湾有事，怎么来协助台湾？那世界有事，台湾才需要，是台湾也是需要。那这个是今天我们很重要的一个概念，跟各位做报告。因为时间关系，刚才我们的司仪一直跟我提醒，我们是不是把东西我们今天讨论到这个地方？感谢各位，谢谢。谢谢署长及三位讲者，请时间留在座位上，我们要拍一张合照。Professor Hirata, we are going to take a photo. Please turn on your camera.Thank you. Thank you. 谢谢各位，谢谢各位讲者，谢谢署长，谢谢马教授，谢谢何执行长。Thank you, Professor Hirata. 请各位回座。因为时间关系，我们要。